兄弟们，我可能被骗了。你好，有人吗？老板，没有人啊。有人在吗？也没人啊。1200万打造的音乐村，就这个村子的人消失了吗？我翻山越岭找到这个传说中的音乐小村，结果牛棚咖啡到了，牛棚咖啡没人，250茶馆空着，放羊阿老的民宿也没羊啊，甚至连最该热闹的江湖小吃街都空空荡荡。这个本地音乐人耗资1200万打造的这个音乐村，难道成了烂尾工程？阿尼莫，鸟都不来的地方，我来了，我就是那只鸟。你们村人呢？你们有来对吗？昨天人多嘛，昨天在下的卖多东西的，今天没有人来嘛。哦，还有前面几天天天在下面比赛唱歌。今晚唱呀？不唱，已经结束了。原来不是这个村没人，是我没来对时候。村民们说呀，几年前的阿尼莫真的是个鸟不拉屎的地方。是李永康这个疯了的音乐人卖掉城里的所有家当，带着吉他和一个不切实际的梦回来，把牛棚改成咖啡馆，把猪圈变成音乐厅。他要让音乐住进村里，而不是让村民搬进城里。我们来的匆忙，也没有见到李永康老师，只遇到了同样追寻热爱的音乐人。这是一个佤族的音乐家小伙子，然后他在城里没有什么灵感，就来到这儿来。刚做出来，一首舞蹈音乐，感觉动作都出来了那种。所以在城市里一旦没有灵感了，你就会跑到这儿来吗？还是说？对，我已经1年没回家了。你在这儿1年了呀？我家在昆明。就为了音乐吗？对，就做音乐。咱们这个村子里就是艺术家多不多？多啊，有画画的，有什么的，待会也有的。一个东北的，那有个录音棚，他们应该在录音。那些散落在角落的70年代小电视机，屏幕上装着几代人的童年记忆，雪花点闪烁间，仿佛还能看见当年围坐看戏的乡亲。原来他花1200万，不是要建造一个新世界，而是给旧时光插上了音乐的翅膀。现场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阿尼莫。你别笑。最后赚人的原因吗？还有